出道近30年的李玟演艺成就辉煌，她演唱电影《卧虎藏龙》主题曲，获得第73届奥斯卡金像奖最佳原创歌曲奖的提名，也是首位登上奥斯卡颁奖典礼演出的华人歌手。而李玟同时也是首位进军美国流行乐坛的华人歌手，第一位在 NBA 中场演唱美国国歌的华人歌手。她曾经被美国《时代》杂志评为是华人之光。不过其实他最早在台湾出道的时候，曾经因为中文不好发展并不顺利，在台视综艺节目里让观众看到他努力的一面，加上惊人的唱功，后来迅速窜红。露出小蛮腰，在舞台上又唱又跳，辣翻全场，这是 Coco 李玟在出道后上台视《飞上彩虹》综艺节目的独家画面。常常可以模仿黑人讲话，因为很小东方人，因为黑人讲话是 What's up, dude? 但是我也不是常跟他们出去玩啊，这样子啊，对啊，都没有跟他们接触，但是就是自然就是会模仿他们。当年的他一张瓜子脸相当清秀，过去还曾有人以为李玟是台湾人，但他其实只是在台湾巴基。在香港出生的李玟，1993年以原名李美玲，先在香港参加新秀歌唱大赛，展现惊人的清唱实力。让血埋在香莲。当时的他年仅18岁，模样相当青涩，却一战成名，拿下亚军出道。但刚到台湾发展的李玟，虽然每一天都很渴望得到一个机会，不过一开始的演艺路其实并不好走。接下来介绍的是李玟，教大家最简单的这个 disco 的那个叫舞步。因为国语不好，只能靠卖力搞笑教跳舞，再加上实力派唱功，最后在台视节目《龙兄虎弟》中迅速串红。牵手，这样子，一个一个，然后呢，就做成一个 wave。1994年，李玟发行首张个人华语专辑《R&B 美式唱腔》，在当时引起注目，主打歌更是传唱至今，不管是抒情歌还是舞曲，都能够完美驾驭。2000年，他受邀为李安执导的电影《卧虎藏龙》演唱主题曲，入围第73届奥斯卡最佳原创歌曲奖，他也成为首位登上奥斯卡颁奖典礼献唱的华裔女歌手。身穿红色紧身旗袍，这一幕在许多人心中永生难忘。过去李玟在接受节目专访时也曾透露，自己一度想要放弃这首歌，因为当时是走嘻哈风格，还要被爸妈劝阻要他一定要唱。李玟同时也是首位进军美国流行乐坛的华人歌手，是第一位在 NBA 中场演唱美国国歌的华人歌手，更被美国时代杂志评为华人之光。做每一件事都要很专心，而且要很用功很努力，不能偷懒，因为呢，这是妈咪从小教育我的一个观念。深受中医师妈妈影响的李玟曾透露，自己一度想当医生，虽然最后没有念医学院，却用一首首经典歌曲疗愈人心。如今这颗闪耀星星陨落，将永远活在大家心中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